看，现在是不是刚好3点？嗨，大家好，今天的直播时间是不是特别的准时？我就坐在这等着，一到3点我就开始打开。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海角直播间。镜像反了，怎么又镜像反了？每次都这样。现在有点搞不懂这个镜像，现在可以了吗？可以了，好的。好了，这个镜像正和反会有什么影响吗？会让人看起来会有点怎么奇怪吗？搞不懂，每次都是因为这个。哎，好吧，我现在人在三亚，正在录制一个节目，然后这个节目呢，当然是在海边，跟一些朋友一起做一个共享的民宿。共享民宿其实就像是很多人的一些共享空间，你知道吗？就以前会去一些地方，有些共享空间呀、共享社区呀，就大家来到这里可以一起聊聊天，分享一下自己的一些人生经验，然后也可以享受美景美食。学会冲浪了吗？哦，是哪一种冲浪啊？我昨天真的是去学这个冲浪，但我觉得学一次可能对我来讲有点难，但真的让我对这个产生了兴趣。我也希望如果有时间的话，可以真正的好好的去学一下冲浪。当然了，我觉得我昨天比较遗憾的是，因为后来我们就开船去那个海中间那边大家一起去玩那个尾波冲浪，然后我就给他们拍好多的视频，但是我比较遗憾，我还没有学尾波冲浪，但是我很想在微博学一个微博冲浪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好多的来这里的年轻人，他们跟我说的很多梗，我真的都不懂，就很听不懂人说话这件事情，其实是很尴尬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人家笑的嘻嘻哈哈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他在笑什么，但我笑的嘻嘻哈哈的时候，人家也不知道我在笑什么。所以其实我真的很想在微博想拜师学现在的这个冲浪梗，然后多学点梗，等到别人在聊的时候，我们就没有代沟了。所以请你们也，我的老师们，你们也教教我吧，让我也知道多一点。我可能真的知道的太少了，就没有怎么真的冲过浪。过去可能真的是不到3季，现在我觉得5季对我来讲都有点不够了，所以我现在要开始好好冲浪。可以有吗？为什么不可以有？我现在就很想有啊。比心啊，为什么总是喜欢比心？好傻，你知道吗？就每天这样比心，就自己觉得自己有点傻。等到最后我们直播结束的时候再跟大家比心嘛，不要一开始就比心。还是说比心就是一个冲浪的方式，那我也就可以好好的先从比心开始学也是可以的。比心是泛什么？哎呀，来不及飞吻表达爱啊！比心是表达爱，谢谢你们爱我，可以吗？这是第一课，冲浪的第一课是先比心。泛什么？泛撒盐的撒吗？泛超级完蛋了，泛撒就是撒饭给
粉丝，因为我经常看到很多粉丝说今天吃的很好，所以让大家吃好就是首先要比心。我这个是不是这么理解的？如果是这么理解的话，请大家告诉我一下。好，饭撒是吧？饭撒，饭撒。好吧，第一课学会了，饭撒。可以吧？是这样吗 ？OK， 下一个是什么？下一个是什么？啊，还有一个这样是吧？这样，啊，这样，耳朵不能这样吗？就一定要这样吗？不可以这样吗？反正就一样呀。就因为我这手现在好像要让我这样有点难啊。小猫耳朵，这样真的干不动，这个是不是什么都会？请原谅吧，我也不是什么都会。飞吻，多发自拍。哎呀，每天其实是可以多自拍，但现在都好吧。那我一会儿直播完了以后，我去拍几张。蝴蝶结比心是什么比心啊？让我好好学，以后你教我。我怎么跟你学呢？我在哪里见到你呢？现在体重是多少？你这个人真的是，你让我怎么说呢？肯定也是就没有轻过呀。在我身上，体重是一个不会怎么特别变化的数字。蝴蝶结比心，蝴蝶结比心是这样，这样，对，这样侧面，对，再往后放一放，对，好看。给自己一个蝴蝶结，调一下脸色光斑一点。还有什么线下活动？什么时候？线下活动9月有吗？9月是有直播，我知道。9月，9月其实是会进组拍戏，9月也会录一个其他的一个综艺，好像还挺忙的。想和王子文什么没看见？想和王子文什么？你带打火机了吗？这是什么梗啊？你带打火机了吗？是什么梗啊？什么时候来苏州？苏州，常州离苏州是不是也不远呀？健身，进组是现代戏吗？不是，是古装戏。妈咪比枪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样吗？是什么呀？不知道，我看到他念的是啥？啊，美美三内，美美三内是怎么做的呀？我去学一下吧。我这2天听到的这个，但是我现在还不会。等我去学一下，我去感受一下。哎呀天哪，我觉得脑子都要坏了，就要学好多东西。我为什么每次都看到有个我跟王子文，但是我后面一句就没看见，因为大家就是刷的太快了。防晒还可以吧，我觉得做的一般，确实也是晒黑了。送我杯子，让我演双女主，我看见了让我跟王子文演双女主，还有让我跟秦海璐演双女主。双女主没问题啊，只要有剧本我都演。我很喜欢跟女人在一起演戏，我觉得那个感觉特别好，很有默契。怎么突然直播？我看见这个，因为我们在海岛，然后大家都说我上一次直播完了以后，我看很多粉丝希望我来，自己做一个直播，好久没有见到我了，说我是在放暑假，其实暑假也快结束了，所以就跟大家聊聊天吧。
要对你们的祝福，那祝福太多了，你想要的祝福我都可以真心的祝福大家。祝福你们考上好的学校啊，祝福你们能够升职啊，祝福你们的工作压力小一点呀，祝福爸爸妈妈身体健康呀，还有祝福我们好吃又不胖，祝福你面试成功，可以，没问题，你的面试一定会成功。祝福你赚大钱，好的。赚大钱要努力哦，要有智慧哦，而且不会那么快的。其实，多拍手势舞，天哪，手势，学习一下吧。我怎么要学这么多东西？6级过，宝宝要开学了，祝你军训，军训要受到祝福吗？什么时候来山东，来河北，来辽宁来郑州？大家好，你们在的地方都很好哎，东西又好吃，人又好。腹肌真的是没有了，我不是说秀不秀腹肌的问题，是现在就没有时间去专门练这个。这个腹肌你只要几天不练，你就很难。但是因为你毕竟有一个健身的底子在，如果说我有一段时间给我没事我去每天健个身的话，很快就出来了。1个礼拜也就都有了。我现在腰好不好啊？我现在腰，一时一时的，反正，总的来说，它没有办法能够就真的都好了，但是就得时常注意一下。如果特别累的时候，就很快它就会很不舒服。但是我自己也会注意，我不会像以前一样，就是一天到晚的，就是很忙啊，在干活啊什么的。我现在的心态其实比过去真的要松弛了很多很多，也随意，所以我们这次的综艺大家也都没有说特别累啊，特别有压力，特别要求一定要达到一个什么样的东西。我其实这几天我还蛮开心的，我玩了很多我过去都没有玩过的东西，就是海上的那种各种项目，像那个鸭子船啊、香蕉船啊，我都觉得都挺好玩的。还有冲浪也很有意思，但冲浪其实就是一个一定还是要多练习，掌握这个平衡。有时间的话，我现在已经打开了自己这个兴趣的这个钥匙，所以我希望未来有机会，我能够真的好好再去学一学冲浪，很有意思，真的还挺好玩的。在就是保证自己安全的情况下，我觉得大家其实是可以去试试。马上要专升本了，要祝你顺利哦，一定会顺利的啊！只要你心中有这个愿望，然后你朝着这个愿望去努力。宁波山西来了好多的朋友呀，我看一下，现在我们才开始10几分钟，我就看好多的朋友都来到了我们的这个直播，贵州，我看到很多人都希望我赶紧进组拍戏，下半年应该会去，有2部戏吧，有2部戏是我自己喜欢的，想要去尝试的角色，觉得就现在的心态也不会想让自己那种很较真儿的那种，你知道吗？就觉得你喜欢的，然后是班底也好，角色也好，剧本也好，我觉得我都会去，也没有那么纠结。有时间去新疆，我也想去的，真的那里太美太美了。
什么时候？哦，我看唱歌，对，我最近也有会有晚会的录制，到时候大家可以听到我的晚会的一个歌曲的一个表演。嗯，很快的，这个应该在8月底大家就能看到。嗯，安徽，安徽我们也会去，在9月中旬的时候会去安徽，然后9月中也会去江苏，去好多地方。嗯，我看一下，这是下海了吗？没有下海，我们现在是在海边，在沙滩边。哎，给大家看一下哈，来，如果来这里的话，我们可以先坐我们的小火车，看见没有？可爱的小火车。坐了小火车以后呢，就能够到达我们的一个海边的一个民宿。看见没？可以住在上面。然后这里还有游泳池可以游泳，然后还有各种各样的户外运动，羽毛球呀、网球呀，我们还有各种的手工，比如说做一些手工的香薰呀，做一些手工的一些冰箱贴呀，各种纪念品啊，你都可以想做什么做什么都可以，做完以后带回去。然后也可以在这自己想做饭，或者跟我们一起做饭，一起吃饭，其实还挺有意思的。这次真的是特别特别的慢节奏，大家都没有什么压力，跟过去你们看到的一些经营类的综艺还是会有不一样。所以你就看到我们这次我做主理人，我就每天都就真的像一个漂亮的老板娘，就很轻松，就把自己扮得漂漂亮亮的，来我觉得愉悦自己也很重要。啊，《闻香记》什么时候播出？估计要到明年了吧？后期的量还是挺大的。每天都想你，每天你是用什么方式想我呢？是心里想啊，是脑子里想啊，是意念想啊，还是就是没事的时候刷刷我的视频，搜搜我的名字？我觉得不同的想还是不一样，或者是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想，都想，每个起，好吧，心里想。嗯，你的学校，你的学校在哪儿呢？有机会的话，其实我是挺愿意去学校的，因为学校的感觉挺好的，跟学生们在一起分享一些经验，大家聊聊天。如果你的学校邀请我的话，我是愿意的。好瘦真的没有，在这点上"瘦"这个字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而且我已经放弃了跟瘦有关的一切，瘦不下来，也不想就强求瘦这件事情。我觉得健康最重要，如果太瘦了，有的时候就看的会比较憔悴。然后因为一瘦呢，就是胶原蛋白就会有流失，你知道吗？就看起来就没有那么的润，所以我情愿自己保持一个健康的润润的状态，皮肤也比较润润的，人的状态也比较健康，会更好。哇，天哪，我们的教练来了，一会儿他们可以开摩托艇，是不是很想来这里？这里有好多，对啊，太瘦真的也不太适合我。而且我觉得大家也不需要去盲目的一味的，就是
就追求瘦。世间的美不是只有瘦一种美。你的美也不在于说和瘦就有很大的关系。我觉得美更多的来自于一个健康的、自信的自己的样子。姐姐看我看到了。亲爱的们，我都看到了你们。我看一下，因为我现在眼睛没有那么好。来我家玩，你家在哪儿啊？你家有什么好吃的？姐姐会打羽毛球吗？羽毛球，会一点，但我的姿势不够标准。我们这里有专门的国家一级运动员，也是一位羽毛球冠军，是我们的店员。因为我们这里是有几位达人，其中就有一位专门可以教我们羽毛球的。乒乓球，这里现在还没有乒乓球的桌子。我觉得我的水平就是可以跟小朋友一起玩玩，如果说跟成年人一起打，我可能就接不到球了。哇，你考上中戏了，你真棒啊！你考上中戏什么专业？你这么棒啊！你实现了我的梦想，你太了不起了。我过去也没有考过，我现在也过了这个时间了。我看一下，多穿吊带。我前天穿吊带就把我晒的呀，就是后来晚上回来的时候就黑了好几度，就是这一上就是一个颜色，完全。我以为我这个防晒做得很好，但其实真的它并不是说完全让你会不晒黑，它只是让你不晒伤。但是来了海边了，黑也是正常的，因为你享受了这里的阳光，这里的惬意，那晒黑一点也就不要去纠结了。如果说你要到海里下海去玩，你怎么可能会不晒黑呢？给我看一下在逃公主，大胆穿吧。你在想什么呢？宝贝，把这个发型焊死啊！真的吗？这个发型这么好看吗？我怎么觉得我昨天那发型也挺好看？我知道了，你们喜欢的是这种长长的直发，是不是？那我可不可以把头发剪短一点？我最近看到了好多，就是考古，就又开始喜欢上了10年前的《欢乐颂》的我的样子，觉得跟现在有很大的区别。其实我也在思考一件事情，就是假设如果说 Andy 要重新再拍的话，你们希望见到的 Andy 是长发还是短发？这是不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？如果安迪再一次出现在大家的面前，你们希望他是长发还是短发？长发，短发。哎，你这个不行哎，就一堆的短发，有一堆的长发，这样的话我都没有办法。长发的原因是什么呢？安迪的性格变了，可是短发才是大家对他最经典的样子哎，他突然变了一个样子，你不会觉得他不像安迪，像刘涛了吗？是不是？因为我觉得我只在安迪的时候是短发的，但是我在很多其他角色里都是长发的。如果让他再回来的话，再是一个长发，我可能心里会觉得有点怪。中长发，你可真会聊天，还有比你更会聊天的人吗？是我就行 ，OK， 好吧，懂了，只要是我就行 ，OK， 好吧。
啊，我看看都喜欢。昨天梦见我了，哦，想我的查理了。哦，好的，我的查理现在很乖，他在学校上课呢，他还在他的表演学校没有毕业。他每次跟我进了剧组之后，他就要回到表演学校继续上课，因为他被我宠坏了，所以他每次都要回去让老师好好教育教育他。我看看，你要走啦？走了，拜拜，大家。你就这样这么那个的走啦？嗯，真就这棒么！决然。那我就不起来送你了。刚才我们好嘞，抱抱了。哦，好嘞，拜拜，叔叔，拜拜。不行，我还得送一下的。等我，哎，等我一下，等我1分钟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这么突然就要跟我的朋友告别一下啊！哎呀，宝宝，你是自己化妆吗？其实我自己会化一点生活基础妆吧。我看一下，我把这个机器重新弄一下，这样。你觉得这个妆像我自己画的吗？来北方玩，其实我也挺欢迎你们来南方玩的。北方我觉得冬天去会更有意思一点吧。去看雪，嗯去打雪仗，去看冰雕，然后去坐在那个炕上，热乎乎的，在那吃，还有铁锅炖。北方真的冬天去会很有意思。南宁、西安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的，祝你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来福建，今年应该会有机会，云南、内蒙，宝宝在三亚吃什么？三亚我还是挺喜欢吃清补凉的，然后还有糟锅醋火锅啊、椰子鸡呀、还有那个海南鸡饭呀、还有那个炸那个虾饼，还有那个斑斓糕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都挺好吃的。看一下，现在我们聊了快半个小时了，飞吻一下。再录一个音综，有适合我们的音综吗？因为我们其实都不是专业的，要参加音综的话，还是得好好去练一练吧。喜欢吃辣，其实我没有那么喜欢吃辣。你想让我带你们看看我们这里吗？带你们看看海吗？我可以带你们走走，带你下海，下海，行吧，我走吧，下海吧，来看一下啊，到海边去，走，带你下海。哎呦呦呦呦呦呦，看一下，走，下到海边啊，哎，你看，我总是不太会拿这个手机的，因为我很少自拍，所以你看我老是把自己就是镜头感找不到。下到海里，我先走一个，先看，你看，这是我们的小火车，
进来呢就会先上这个火车，然后跟着这个轨道，然后就来到了这个沙滩，然后就下到海边，看啊，然后这有一个阶梯，我们就可以下到海边去了。来看，走吧，不是要下海吗？我去帮你试试这个海水凉不凉啊？别真的把我带走了。裙子都湿了。等一下。听到了吗？听到海浪的声音了吗？看，这是一个绳子，哇，你看，远方漂不漂亮？带你看海，我们一起乘风破浪。有下海游泳吗？我有下海游泳吗？在吗？妈妈，哈哈哈哈哈！走吧，我们往海里走了。走，哟，还挺深的呢。算了，就到这儿吧。我们去沙滩边走走吧。看，这个节目什么时候播出啊？我也不知道。9月吧。太浪漫了，姐姐，是吗？跟我一起去海边走走，是不是很浪漫？哇，这个浪还挺大。哦！给你捡一个贝壳。对，这样给在这儿呢。哎呦天哪！这个贝壳裂了，我的裙子全部都湿掉了。天哪！我这个得，哇！我得上岸了。等会儿，哎呀！来，我们抽一个朋友，把这个贝壳写上你的名字，送给你，就当我们一起去海边了。你看还在，看到了没有？可以捡些贝壳给大家。好幸福，对呀。帮我拿一下啊，谢谢。你看，这么多人，嗨！哎呀，走吧，嗨！姐，你跟他们对拍。嗨！说啥？我没听见。我看到了有个小朋友，那小朋友在鼓掌。走吧，我带你上小火车。哎呀，还得，呦，喝。
妈妈629，这是啥呀？好浪漫呀，姐姐，姐姐你是浪漫的，下海是个梗。来贵州吃美食，我看看。哎呀呀呀呀呀！行，走，我们现在上岸了。上岸先去坐一个小火车，带大家看一看。小时候，妈妈对我讲，大海就是我故乡，海边出生，海里成长。这儿呢？美不美？哎呀呀呀呀！我们要坐上小火车啦！这是我们的小火车。一般我们都是用小火车接送客人的。现在大家就是我的客人，带你们上车。可以看，这个小火车的感觉还不错吧？上车，哎，还挺舒服的。坐在车上跟大家聊聊吧。看，刚才下了一点雨，然后现在其实海上的浪也没有很大，但是真的就是没有那么烈日下的那种暴晒，还比较舒服。想找我来玩，好呀。如果我们这个共享空间、共享民宿能够在，哎，给我吧，谢谢。你想要的我都有。哎呀，你别那个啥了，无所谓的。他们想给我个灯，说这个车里太暗了。但实话说，你这个镜像调完之后，我老是分不清左右，就你懂我意思吗？会很热吗？其实是还好吧。前2天真的很热，但我觉得我们比较神奇的是，每次怕它下雨会影响我们的工作的时候，其实这个都没有怎么有雨。觉得这里的天气还是很给力的。下一个综艺呀，我们会去录一次王牌，我们还有一个是美食类的节目。好像我还真挺忙的样子啊。另一个剧是啥？一个是古装剧，还有一部剧是，我觉得剧本特别好，但是我的篇幅不多啊，因为我觉得其实如果一个好的剧本、好的角色，也不需要太在乎他的这个戏份量有多大。我觉得真正去塑造好他的一个完整的人生故事和角色更重要。所以那个剧我也是特别喜欢，但那个剧还是有一定的难度的。所以我自己也要
用功开始去做一些准备了。和海璐姐一起演，我可想和她一起演了，她也说她很想跟我一起演。其实我俩在一起演，不管演啥，其实都行。我们在一起的默契其实是很可以去创作更多不一样的角色的。祝你中考加油！我只能祝你加油，但所有的努力其实到最后还是要看你自己的。一份耕耘一份收获。现在放下手机，赶紧去多看看书，学习学习。我们已经聊了40分钟了，还有20分钟我就要去工作了。拍 vlog 了吗？拍了。还拍了一个好玩的变装视频，哎呀，所以其实我也一直努力跟上大家的脚步。其实以前自拍也好，就拍那些小视频也好，可能对我来讲，都不太积极，因为我本身就不是一个太积极的啊。不，他们说我出汗了，让我扇一扇，散了吧。放松一点，要不这个还给你啊？行了，你们该干嘛干嘛，不要来影响我啊！我本来跟人聊得挺好的，他们老打断我，老很关心我，说你这地方太黑了，给你个灯，来给我个灯。你看，我找到了一个灯，我想照亮一下自己，看一下啊，有用吗？你觉得？你看有用吗？有用的话，我就自己打亮自己。有用吗？有用吗？这多加一个灯会更好看吗？你们觉得有用吗？能看得出来吗？有啊，没啥大用。听见没有？有用，但没啥大用。就喜欢这种说实话的人。海边的物料什么时候发放？一会儿就发放，一会儿给我发一组啊？行吧，一会儿发一个。你现在有时间去给我搞一搞，发一个吧。口红颜色挺好看的，要不要也发出来？只有5分钟，就有5分钟，他们说还有5分钟。哎，好尴尬，我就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录个庄教视频其实也是可以的，等我找一个机会，我拍一个庄教视频给大家吧。不是你们的太快了，你们刷的我其实就是我眼花缭乱的，没有看清楚一行字。姐姐今天超级漂亮，我看见了。想跟我这个什么结婚亲嘴，我这就有点难实现了吧。来山东我有没有机会？我想想看，今年山东我现在还没有找到，但好像云南有云南，有安徽，有江苏，有浙江，还有哪儿啊？我想想还有哪儿？等我想想吧，等我捋一下。徐州，徐州，这是我的老革命根据地。祝你高考顺利。好的，希望你能够考上你想要去的大学。赣州、湖南，都是好地方。
乐山，哇，不错，补充水分。实话说，我觉得我现在喝水真的挺少的，因为你看我们俩已经聊了快1个小时了吧，我现在一口水没喝。半年可见什么时候解开啊？不太想解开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就现在吧，我本身就不是一个特别爱发东西的人，所以现在发东西也确实也没有那么多。这个跟人的性格有关，你知道吗？紫色的小水杯，我的紫色小水杯呢？我的小水杯呢？麻烦帮我拿一下呗。来湖北想看碎片，碎片也是有的。等一下啊，谢谢。谁想我的小水杯了？为什么不穿泳装？其实我昨天是穿了泳装的，但后来我知道要冲浪的时候就换了。我是穿着泳装去的，而且我觉得那泳装真的挺好看的。结果一到那发现是那样的，我就给它换掉了。找机会再说吧。好吧，我们这个直播差不多就要结束了，我觉得还有3分钟吧，到50吧。到50好了。来过河南吗？当然来过呀。我们拍那个大宋宫词的时候，我们都去过开封呢。哟，这灯咋灭了？来，真的好想你，能不能给我送贝壳？你的地址是什么呀？哎，其实我们真的可以抽一些朋友送贝壳哈，这满海边都是贝壳。想要兔签，找机会吧，找一个机会做一个活动的时候，到时候你们可以跟粉丝团联系，做一个什么活动，然后抽一些奖，我就可以了。演反派啊，演什么样的反派呢？我演反派的时候，你相信我是个反派吗？这很重要。我要不要直接再坐回我的刚才的地方去了？我可以下车了吗？行，那我就下车了。虽然坐在这儿还挺舒服的。哇，哎呦呦呦呦呦，嗨，好了，下车了，回到我刚才的座位上，跟大家要说再见了。等一下啊，把这个手机架好了。哎呦呦呦，我别给我一下弄关了。可以了吗？可以。我又回到了我的座位上了，谢谢。然后很开心，今天在我的海岛直播间跟大家闲聊了几句，也没有什么特别想说的，就是我知道可能很多，特别是我的粉丝，老说见不到真人，想我了。我在想，那我就跟大家简单的聊聊天吧，好吧？然后，也祝福大家心想事成，一切好的愿望都能够实现，未来会更好。然后我在海岛想你们，也希望你们一切顺利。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啦，
又来了，好吧，好吧，拜拜，好吧，拜拜。